比如我穿的裙子的长短，流行迷你裙的时候就穿稍微比迷你裙长一点的短裙，流行长裙的时候就穿比较长的样式的裙子，就是要不断跟那个社会的流行同步。这些演员逐渐组成一个神奇的家庭，他对我来说就像自己的哥哥一样，老照顾我，而且有什么困难我都会找他商量应该怎么办。经常中午吃饭的时候，他请我们吃一些叉烧面、炒饭，我最爱吃的东西，每次沃美清都记得。这个戏表现的就是一个家庭，由于大家常年在一起演戏，感觉到真的成了一个大家庭了。大家在拍戏的时候，冬天有那种桌子跟棉被似的盖在脚上，底下是一个火盆，然后大家把腿往里一伸，喝点茶什么的。夏天的时候也是围着一个桌子，一边喝茶一边喝咖啡一边聊，很像一个家庭的气氛。一般的日本电影是不会有这种情况的，大家都像真正的一家人一样，我们都好像有两个家。拍摄现场是一个家，拍完回自己的家，第二天又回到拍摄现场的家。这个神奇的家庭并不只是这些固定的演员。我参加了第四集和第35集，两集之间虽然隔了15年的时间，但在拍第二次的时候，我马上就找回了当年的那种感觉，感觉自己好像又回到了这个家庭里。这就是我说的在岛上陪我游览的老师。是啊，进入这个神奇的家庭就无法再离开了。我看就再待上几天吧。很早以前我跟山田洋次说，我结婚的时候你能不能当证婚人，他答应了，后来真的当了。可是当时很年轻，没什么钱，就没有拍结婚照。多年后一次拍银次郎的时候，导演突然想起来说，帮你拍一次结婚照吧，问大家同意吗？大家都说同意，于是用电影里的服装道具请了一位来拍剧照的著名摄影家，拍了一张照片。据说别人找他拍一张照片要200万日元呢，那天真是很高兴。1995年7月，日本阪神大地震，银次郎如期赶到。啊，瞧，又出现了。啊，是这家伙。最后那一集，沃美清拍得非常辛苦，总要先去医院检查一遍，然后再来拍戏。第48集就这么拍完的。那时候刚好阪神大地震，他还要去赈灾，大家都不同意他去，可他还是去了。这一年，银次郎的故事最后一集开拍，当然，除了沃美清，大概没有人知道这会是最后一集。其实在去世的10年前，他的状况就不太好了。他去世以后，他太太告诉我，其实沃美清去世的3年前，大夫就跟他说最多还能活2-3年，但是他根本没有告诉我们。回想起来，在他去世前3年的时候，脸色变得很灰暗。在拍第48集的时候，他的身体很糟糕，我当时就有了不祥的预感。这一集里，银次郎的侄子满南失恋了。我想结婚，满南。我怎么办？虽然大家在心底里都知道他身体已经相当不好，但互相如果他在意的话，反而会伤害对方。他既然坚持要出演，就说明他对自己的健康是有自信的，所以大家都是把他看作健康的人来相处。在第一集里，樱花和阿伯结婚；在最后一集里，他们的孩子满南也像舅舅一样寻找爱情了。下来，你们下车子，回大人，你听见了吗？最后他带着病来演戏，
另外最后一集我有一个跟他撞一下的镜头，先排练几次，每次排的时候沃美清的劲儿都挺大的，但是越撞越轻，到最后真正实拍的时候觉得他的力气很小了。在海岛上，银次郎又一次与百合相遇，他们彼此关怀，却仍没有跨越那关键的一步。这种事不管什么潇洒不潇洒的，男人总得把心里想的告诉女人。沃美清本来就肥胖，他不愿给人添麻烦，最后呢就得上哪儿都拿一个小榻榻米，到了现场一铺，只要没有他的戏，他就在那上面躺着。银次郎努力教育满男应该如何对待心爱的人，默默祈祷他在遥远的金山快乐平安，天公作美，结婚典礼顺利进行。1995年阪神大地震的时候，他也在那边拍过戏，大家看得很高兴，您来了跟他挥手，但是银次郎都没有理人家。当时有一些人觉得他怎么架子这么大，但是他身边的人告诉他们，当时他已经连挥手的力气都没有了，他实在是不行了。说呀，你倒是说呀。因为我爱你。你再说一遍。我说我爱瞧他那狼狈样，到底还是毛头小伙子。别太尖刻，年轻人嘛，和咱们到底不一样。如果说银次郎是个话多的人，那么这就是他一生都没有喊出的一句话。如果说银次郎是个注定孤独的人，那么他又一定是个不甘寂寞的人。1996年，沃美清终于因肝病去世，银次郎的故事在持续28年后终于结束。28年间，沃美清只主演过银次郎的故事，在其他电影中均属客串。沃美清原名田所康雄，在公众面前他叫银次郎，在同事面前他叫沃美清，在家人中间他叫田所。沃美清患病10年间始终向所有人隐瞒病情，他在遗嘱中说，不希望让别人看到自己的遗容，等烧成骨灰之后再对外界公布，不要一切宫花和香钱。沃美清的朋友大都是豆子店、电器店的小买卖人，他经常乔装打扮在剧场里观察别人的表演。对于最后28年的事业，他说，银次郎已经不是我想演或者是我不想演的问题，而是社会和时代这样的大环境决定的。我即便沉默，大环境也会擅自做出决定。在下走南闯北，乃葛世柴右人士，姓车，大名叫银次郎，江湖上人称疯子阿银。在柴右供奉的地势天庙里，我们在一个角落找到了他的名字。站在这里总幻想着有个戴礼帽、穿格子西服、脚踏凉鞋、手握旧皮包的四方脸从身边走过。